女孩深夜来到一家餐馆，结果发现这里的食物全是猫咪。这天深夜，小美拖着疲惫的身体来到一家叫猫饭的餐馆，里面的服务员把她吓了一跳，他们都长着一张猫脸，甚至连招财猫都是真猫。难道这是一家以猫为主题的餐馆？小美没多想坐了下来。这时服务员把食物端了上来，老规矩，先拍照发朋友圈。可是当她把照片放大时，发现食物竟是一群活生生的猫咪，这能吃吗？她以为是自己眼花，再次确认过后，怎么看都是猫咪，一定是猫咪形状的料理。她怀揣着这样的想法，夹起一只猫咪蘸了蘸料，一口吞下，那种触电般的感觉让小美爽翻天，真的很好吃。这种感觉怎么形容呢？就像一只大白猫围在脖子上，既温暖又治愈。想不到猫咪这么美味。尝过第一口后，小美彻底放飞自我，她夹起一只猫咪寿司放在蘸料碟中，还用筷子拨弄这只活蹦乱跳的小猫咪，最后再一口吞下。这次的口感更加梦幻，就像坐在一只白猫上，身边围绕着各种寿司。最后她端起一杯酒，每舀出一勺子就是一只猫咪，不大不小，刚好能一口吞下。小美就像遨游在猫咪的海洋，丝滑柔顺，无法自拔。整个过程没有丝毫血腥，和吃其他食物并没有什么不同。她贪婪地喝下最后一滴美酒后，满足地走出了小店，结果发现忘了结账，扭头一看，除了一堵墙，哪还有什么小店？她赶紧掏出拍过照片的手机一看，里面根本没有实物照片，全都是萌态百出的猫咪。原来小美去的不是餐馆，而是宠物店。整个撸猫的过程就像在吃饭一样，可爱的猫咪不仅消除了她一身的疲劳，更让她获得了美食一般的力量。